好，因为刚刚我们大部分大家都套用范本嘛，所以你不像我这样做，那没有关系。来，你看我左手边这里，这个好了。你看我这边，我就算这边新增页面，因为我左手边这边已经改成手动的，所以如果我在这边，假设我正在一个页面按建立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它并不会加到我左手边的选单。请问有没有加进来？没有，对不对？我按储存也没有用哦。有没有发现？按那边弄，有两种方法，你可以自己来这边加进去。第二种方式，我就增加一个自动的，好，自动的。那怎么做呢？从这里来，你从这里齿轮这边找到一个功能，叫做编辑协作平台的版面配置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这个页面它怎么分配？一般的页面大部分是这样分配。假设这是完整的页面的话，好，上面这样这样，大部分网站是长这样子，上面是横式的选单，左边的选单，下面有版权宣告，主要内容在这里嘛，所以这个叫做版面配置。所以你可以自己去选择，哎，比如说我这里宽度多长啊，我上面要不要这种所谓的上方的选单，那我的版权宣告我要不要自动，要不要设成客制化的，不要都用跟它一样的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叫做所谓的版面配置。好，从这边进来，那我们从这边进去进来了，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改变，对不对？有，但是你真的进来了，因为它上面有告诉你，现在在编辑协作平台版面配置。那我们先从左手边这个，因为这里我已经改成手动的，如果你想要改增加一个自动的，你从上面这里有没有加号？按一下，你找一个叫浏览，这个，好，你找到它，按一下新增，好，按一下新增，我们按看看哦。好，你会看到它预设有没有增加在最下面，有一个叫导览。如果你想要放到上面，你就按着往上拉，因为这个很单纯，放上来有没有上来了？好，每一个都可以调整了哈。那放上来之后，你要编辑这个内容，你就滑到它上面，有没有？滑到上面按一下，是不是进来了？有没有注意到有一个叫做自动的？平常预设值就这边它有勾起来，所以你只要增加页面，就会出现在左手边，这样清楚。所以如果你以后不要这个功能，你就把这个关掉，因为呢，你关掉之后，你可以自己选择我哪个页面放哪里，哪一个在第一层，哪一个在第二层，有没有一个上一层、下一层，往内缩排、往外缩排，你有了解不？所以。如果说你不要用自动的，我也可以从这边啊、哦，我有一个页面，哦对哦，你看我在这里面，你看一下哦，哎，刚刚这一个我想要放在第一个，有没有？第一个，然后呢，我再增加这个，再增加这个，这样是不是都平了？如果你想要把这个放在它里面，你叫它往内缩一层，有没有进来了？啊，那也要了哦，然后。这个要，这个要移到上面去，按着往上，有没有上来了？这样是所谓的手动的，甚至呢，有些时候我只是要提供一个什么超连结而已。哎，因为我在这边，我不是我自己的内容，可是我要连到外面的网站去，有没有？我们刚刚是新增页面是不是自己建立的？有没有看到有一个网址？哎，你也可以从这个地方告诉人家，我想要连结到什么别人的 email 或者是那个哈。比如说这里，好，然后呢？哎，对对对，这个网址在下面，这里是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然后呢？请问这个选项是什么意思？因为我们要连到外面去嘛，我们都舍不得他离开啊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勾起来，帮你开一个分新的分页。我留在这里等你回来，哎，了解哈，所以你会发现上网最大的缺点就是浏览器开始之后只有一个，不想玩的时候要关电脑的时候二三十个，因为大家不希望你离开嘛，了解哈，好，这里勾起来，确定，确定，好了，记得，当你弄完了要怎么样？不用储存了，但是这里要关闭，有没有看到关闭？不然你还会再编辑这个功能里面嘛，哦，所以你用完之后，请记得右上角有个关闭。好，有没有出来了？
点过去，有没有另开视窗？如果你是自己里面的页面，就不用另开视窗的啦。这样不是很扰人吗？对不对？你看我一二三，这页也有哦，有没有空白的？这样会不会调了？所以你从右上角齿轮里面进到编辑写作平台，然后呢，在你要这个先按一下增加，有一个叫浏览，好，新增。进来之后，把顺序决定好之后，脱曳哈，脱曳的时候要选哪一个？上面黑黑这一个有没有？黑黑这一个哈，点一下就可以了哈。你看我这边点一下，好，你如果要自动就把这个勾起来，那么你刚刚建立的那个结构就会反映在这边。如果你平常建立的时候习惯不良，因为每个，我问一件事情就好，你的桌面有没有满出来的？面带微笑的，表示也有跟我一样的经验嘛。我们有时候不小心桌面会满出来，这叫做习惯不良，来了解吼。所以如果你平常建立新页面都是网页的什么跟目录下的那一种，那你记得你就不要用自动的，这样会吓死，对不对？因为每个都在跟目录吓死人的哈，所以你就用手动的就好，把你要的再显示出来就好。好，只是说可以的话，我通常会建议各位，你的架构先好了，是不是就比较快了？你就负责把内容放进去嘛，骨架先有了，再把肉长出来就好。OK， 来还给你。